韩流席卷台湾，韩国天团 CN Blue 底台开唱，4月5日提前召开记者会，四人率席出席 CN Blue 小巨蛋开唱，门票40分钟内被抢售一空，让四个大男生兴奋不已，直呼世界巡回首站在台湾是对的选择。作为巡回首站，主办方也是相当贴心，特意送上地球造型的蛋糕，祝 CN Blue 世界巡回大发。好的，那非常的恭喜他们了。CN Blue 主唱郑容和整场记者会一直在傻笑，电音现场粉丝连主持人都忍不住问他怎么了，郑容和直言太兴奋了，更主动要求在记者会上自弹自唱主打歌，让众人沉醉。I'm sorry, 사랑한다더니 나밖에 없다더니